直男主场开枪，各位，今天直男主场开枪，看一下我们身后，来到我们新竹县体育场的隔壁啊。等一下，我们要去体育场隔壁新竹县体育馆来看一下我们工程师的比赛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开箱工程师的一个主题日——大风吹主题日。是哟，帐篷，然后外面行李箱还可以当桌子，有没有？还有椅子，这件也不错，全白色的，超赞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大风吹4级。Hello， 各位，欢迎收看《雷霆万军》，我就是阿军。各位啊，今天我们录的主题就是我们直男主场开枪。各位，今天直男主场开枪，看一下我们身后，来到我们新竹县体育场的隔壁啊。等一下，我们要去体育场隔壁新竹县体育馆来看一下我们工程师的比赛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开箱工程师的一个主题日——大风吹主题日。那各位，这个大风吹主题日呢，为期2天。好，在我们4月6号跟4月7号。阿健今天来这天是4月7号的这一场，对上我们的梦想家。那各位，他们这个大风吹主题日有一大的一个特色，他们就是在4月5号的时候呢，可以开放让球迷在篮球场上露营，好不好？各位，这个做法算是独一无二的做法啊，因为他们这个篮球场上嘛，对，因为很难想象说可以在上面做露营之类的，顶多可以在上面玩个小游戏互动，在中场的时间有没有？有时候会发号码牌啊，然后主持人 Q 你进来，然后可以做一些小活动之类。可是，一般篮球场上是投篮的地方、比赛的地方，竟然可以在这边露营，哇，这个是超级特别的做法。那他们除了4月5号可以在这边露营之外呢，在露营过程中呢，也会与球员做一个近距离的互动啊，然后现场在晚上的时候也会播放电影，而且他的露营是可以在上面露营过夜的，好不好？算是这个活动算是相当的一个特别。那今天4月7号的这场比赛呢，对战梦想家，现场也是安排很多的一些相关的一些主题活动，包括他们今天在2楼的小舞台区，也会请一些乐团啊做一些表演，然后在下午1点钟的时候呢，也会有牧师女孩的一个游戏互动。那想要得到这个游戏互动的话呢，就必须购买牧师女孩的一些毛巾商品，然后前20位去登记，就有机会可以获得跟牧师女孩在台上一个游戏互动的一个机会啊。然后呢，在今天的2楼西侧回廊也会有个大风吹4级。好了，各位说那么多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即将赶快来开箱我们新竹玉鼎工程师大风吹主题日，我们准备出发吧 ，Let's go！好了，现在进来看一下商品部，是哟，帐篷，然后外面行李箱还可以当桌子，有没有？还有椅子，是新的哦，这件蛮好看的，这件紫色，然后工程师的 logo， 这件超好看的，裤子哦，黑色的，这件很好看，超屌，超帅，这码新的呢，紫色。因为2020年创立，这当然是经典不败啦，好不好？不然什么时候出都很多人想买，因为穿那个代表工程师，这也是黑色的，然后这是写工程师的 logo， 这件也不错，全白色的，超赞。然后这边的话是大风吹4级，卖一些吃的、凉面的。还有卖喝的，还有一些手作商品。然后跟各位说声抱歉，
因为阿军相机设定的关系，有可能第1节、第2节会看不到，只看得到第2节的后段。因为那个时候我才发现奇怪，我觉得相机很怪怪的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跟大家说声抱歉，你只能从在第2节的差不多4分多钟还3分多钟开始看影片啊，好不好？那这场比赛还是很精彩的，好不好？所以请各位跟各位说声抱歉啊，好不好 ？OK， 我们继续看一下下半场影片。球。第二节结束，56比43。好，各位，现在中场，现在56比43。大概13分的领先啊。那上半场的话，算是工程师攻势还不错。当然刚开始的话，可能前1、2球没有攻很顺，可是后面真的越攻越顺，而且找到自己的进攻节奏。然后还有一些抄截啊之类的。但我觉得工程师下半场继续加油，13分的领先。尤其是第3节跟第4节要注意一下对方的一些反扑动作，因为毕竟梦想家的话，算是联盟的龙头球队啊，还是要注意一下他们的一些进攻变阵啊、反火变阵之类的，好不好？工程师。加油！上次那个下半场太刺激了，所以说我现在呢，水先买好了。我本来进来有自备1罐水，觉得还不够，再去买1罐好了。果然比赛很刺激，第1罐喝完了，下半场就靠这1罐。工程师加油吧！好，第3节准备开始。第3节比赛开始。13比57。
把时间交给陈建伟。高真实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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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。好，各位，比赛结束了，超刺激，赢2分，98比96了，好了。那今天跟各位说比较抱歉的是，可能第1节、第2节后面没办法带到，好，第2节的尾端才有画面，不好意思啦。分数一度领先到10几分，然后后面一被追，我觉得应该是第4节啦，第4节他们的反扑能力真的很厉害，不愧是联盟的龙头球队啊，真的太赞了。而幸好还是要把比数给撑住，好，还是要把比数把它守下来了，好不好？那所以说今天也喊到快沙哑，好不好？差2分，超紧张的。好，各位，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影片吧。如果喜欢这影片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、并开小铃铛，拜托各位啊，各位。以上都是今天新竹一体工程师大风推主题制的一个主场开箱，好不好？他们这个主题制真的很特别，在球场上可以露营过夜，好不好？真的很特别啊。然后还有他们今天也有推出一些新的 T 恤啊，这些也是蛮好看的。尤其是今天的球赛，好不好？超级刺激的，对上联盟龙头梦想家，赢球了，睡哦，拜拜。期待下一次的主场再见面喽，拜拜。